高品质的阅读会带孩子进入一个奇妙的世界。下面十本书非常适合孩子阅读，也是从众多教育专家的推荐中精选出来的，可以先收藏起来，以后买给孩子。乔斯凯贾的苏菲的世界，孩子的眼光看世界。最好玩的哲学启蒙书，一封神秘信件引发的一连串的故事，借一个女孩的神奇经历，带着读者和主人公一起游走哲学的世界。黑溜车子，窗边的小豆豆，每个孩子都是天使，只要你学会倾听。一个多动的女孩被退学之后，在一所特殊学校里的日常。我们都是不完美的，但是我们都是特别的，只要有爱和尊重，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天使。夏洛的网，一切只因我们是朋友。什么是朋友？什么是友情？朋友就是为了彼此可以付出一切努力的人，友情就是我愿用我最大的努力去帮助你，而不是为了什么回报，只因为我们是朋友。弟子规，今天我们丢掉的到底是什么？总是有人抨击传统教育迂腐，可是面对这本不是孩童的启蒙课本，为什么会一阵阵的脸红呢？智慧的老祖先借着此之口，说出了什么是人力于是应该遵守的，什么是理，什么是信，正是现代我们所缺失的那一部分。司马迁史记，其实对孩子来说还并没有那么难，不要担心这本书对孩子来讲太难了，你只要把它交给你的孩子就好。等到他看完的时候，你只要担心面对孩子的提问你会答不上来就好。孩子的眼睛可以看到我们看不到的世界，而历史谁又能说孩子看到了的不是最本质的。唐诗三百首，多读诗总是好的，腹有诗书气自华，爱读诗的孩子总不会吃亏，不是吗？这是一本可以让孩子建立起正确的审美观和价值观的神奇的书，要你歇斯爱的教育。爱什么？爱是什么？一个小男孩的日记，流水式的日常，却影响整个世界。这本被称为意大利的国宝的书，只写了两件事：爱什么和爱是什么。这是一部世界公认的最富爱心和教育的书。德国多舍贝尔小狗钱钱，理财知识从小应该建立。有一天，吉亚发现一只受伤的猎狗，并把它带回了家。可是，有谁会想到，这只普通的四脚动物，却是一个真正的理财天才呢？吉亚和小狗成为了朋友，并从他那里得知，原来所有的愿望都是可以实现的。正渊洁皮皮鲁送你一百条命，安全教育优于一切教育。感谢童话大王陪伴我们这一代成长，也庆幸童话大王可以陪着我们的孩子继续成长。这一次，童话大王带着我们的老伙伴皮皮鲁一起，以故事的方式给每个大孩子小孩子上了一场生动的安全普法教育课。 J.K. 罗琳哈利波特系列，这个故事讲的是一个年轻的巫师与邪恶的伏地魔斗争的故事，还有很多有趣的情节，比如魁地奇比赛、神奇的咒语和青涩的初恋等等。这套书让人无法自拔的吸引力，让很多男孩们，当然也包括女孩们，想要快速的度过超过同龄人，快速的在竞争中取得前列。富有诗书气自华，从小培养起孩子爱读书的习惯，可以让孩子在将来的学习过程中更加应付自如，并且能够有效培养起思考的好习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